如游水中，逍遥自在，无所谓情，无所谓爱嘅。施主，我带你行埋嗰边啦。施主，请啊。谁知你阿公啊，行到气稠兼气喘啦，我都几十岁咯，行到腰酸脚又软啊嘛。阿妈吩咐我做功夫啊，万亲都搞唔掂啊，因为明天系万佛诞，有好多功夫都要打点，如果我做唔通啊，恐怕阿妈会将我怨啊。哎呀，你唔提起我唔记得添喎。嗱嗱嗱，你执好啲果饼。嗱，小心啲吓。你就过去嗰边打扫，我就要去嗰边做功夫。记住啦，唔系你阿妈闹你噶。乖乖地嗱，记得未？寻旧宴，相逢不应，故人前虽则缘已断时，因未断我抛弃富贵，与功名赢得冷面配交，因长断。公子，施主，我真系唔系玄机，你咪误会得噶。我要翻去佛典度念经，恕贫道失陪，失陪啊！对不起啊，你咪温章？哦，你系玄机，打佢！你点样落乱打人啊？咁大只老鼠偷嘢食，唔打佢？系啊，佢食晒嗰啲生果，最好唔打佢啊！你唔打得佢嘅？点解？呢个系。是你阿爹嚟噶，吓，系我爹。又识见到你个衰仔，吓，系我个女。
小燕，快啲叫阿爹啦！阿爹，啊，阿女。肯定是玄机的咩？咁我就明白你的心啦。十四载情怀破碎，我空作恨海痴恋。纵使情似藕丝长，不断痴情当割断啊。我呢个囚徒不配为人世，你哋佳人才子好英杰啦，良缘啦，女啊，我无父爱，望你依伴亲娘。求你两人善视我女儿，我便天涯去远啊！书友，你千祈唔好误会啊！玄机个心只系有你嘅啫。一别十四年，此日初相见，佢不认玄机，使我怀疑念。费尽千言万语也徒然，佢见夫婿便肯认玄机，你莫抛离画意。公子你确系恩心，愧难以心酬恩别，我不敢认玄机，只因夫在铁窗情难断，我心下有女儿，星花难污甜，又怕相逢惹孽冤，所以相见真如不相见，我来生犬马再酬君，君是达人当体面。玄机，你真伟大，你不只是一个节烈妇人，更可称得一位贤妻良母啊。你殊命妇，我暗心酸，闻得你顿即庵堂恨陪添，我抛弃富贵与功名，十四年来寻孤雁，年轻无归宿，何堪长斋礼佛送流年，我非全断爱心，同窗莫怀疑念，此际夫妇从相会拨开云雾见青天，你哋骨肉庆团圆，我欢喜到极点，你是大法清修者，好应还俗返家园啦、啊！哈，十四年又是见翻你啦，整定我做你外父嘅，相信总系前世就同你有缘，系啦。你对重归燕盼天边，盼君夫妇团圆要爱珠，我地情爱不变，此生非燕我眼鬼冤，你归去家重建啦，谢你恩，好啦了吾怨，三生后拜不须客，总归尘